听海勇与公事，黑奴迷住与玉璧刺客教条。暗影者228馆长杨振龙砍老师头，报道弯身回家，强强暴历史，为什么？公事听海勇被徐宗茂指出多处虚构，如被处死领事，死而复生，陷害台湾人。领事夫人被强杀害，而玉璧3A 电玩刺客教条。暗影者被踢爆参考著作，有大量虚构历史。这些原强调史实戏剧或游戏被揭发，就说剧中人物皆为虚构，已经不能用诈骗来形容。我们来看看相关报道。徐宗茂陆续对公事影集听海勇做出批判，在公事已堕落成公益文，谈到中华民国领事卓还来拒绝参加汪精卫政府外事部门，并于战争结束前遭日军秘密杀害。根据只找到头发残骸推测，显示死前遭日军残酷的凌虐、斩首和肢解，听海勇则把它改编成被日军饶过一命，对台湾战俘怀恨在心，在法庭上做伪证，刻意将其入罪，以报一箭之仇。至于历史上的卓夫人受到台湾战俘按住，后来一直放在心里，交代后代一定要到台湾找到恩人，当面表达谢意。听海勇则把卓夫人改编成受到日军的污，最后遭杀害。听海勇被指责后，报道文学作家李展平称，剧中将中华民国派驻北婆罗洲领事的情操扭曲污化，大感痛心。对此公事11日表示，听海勇剧中所有人物皆为虚构，并非针对单一著作或特定人物进行改编。问题是剧中的中华民国派驻北婆罗洲领事虽改名为罗敬福，但史实中仅一人即卓海来，且外形上也比照卓海来原型。而当年受到帮助的卓夫人赵世平战后在联合国任职，其女卓已定在其丁名下，曾于2010年10月返台，在彰化拜会恩人柯景兴，当年的领事和领事夫人，对于台籍监视员只有感谢，并没有非我族类的仇恨或对立云云。现在我们要思考，为何听海勇要这样改编？为何听海勇影集创作团队制作人林嘉如、导演孙介恒、编剧蔡宇芬要强强报真实的台湾历史？明明领事在战争结束前就死亡，导演孙介恒、编剧蔡宇芬就偏偏要他活到战后审判去陷害台湾战俘监视员。明明领事夫人感谢台籍战俘监视员的救助，导演孙介恒、编剧蔡宇芬就偏偏要他被强强暴、被屠杀。导演孙介恒、编剧蔡宇芬为何这么恨中国人，恨到要在公事里强杀害呢？根据2024年9月1日中央社听海勇剧情社身份认同导演孙介恒，战俘员是台湾缩影报道。导演孙介恒说，这三名战俘员就是当年台湾居民的缩影，他要让二战即使过了约80年，也能让台湾后辈子孙看见台湾丰富的历史。他说，在这么极端的状态下，人性怎么被扭曲？人性是怎么不被扭曲？这个是我们想做的。看了这个报道，为何听海勇要扭曲历史已经找到答案。这攸关身份认同，又是台湾缩影，一定要把领事夫人写成被强杀害，领事才有动机陷害台湾人，即使事实是领事早就死了。而且领事夫人还感念战俘监视员柯景兴呢。我们再根据报道者记者阿婆战争里谁不想做好人，但听海勇影集面对台湾二战战犯审判的历史辩驳报道，报道内文说，既然是历史故事的创作，便夹杂住真实人物的经历。该报道里面居然还有脸提到龙应台、大江大海、1949，里面说到柯景兴，战争末期这位台籍监视员见中华民国驻北婆罗洲领事卓海来的夫人赵世平，在战俘营的恶劣环境中独自抚育两个幼孩，心生不忍，于是省下自己的配给，用香鱼换取鸡蛋，暗自救济牢里的赵世平母子。赵世平身怀感谢，要求后代务必要报恩。因此当卓海来的女从书中读到柯景兴的事，确认他是自家恩人时，立刻从美国飞越太平洋，亲自到彰化拜访这位90岁的长者。此时是2010年1月，三个月后柯景兴便与世长辞。那场战争与那个世代也随着他的最后一口呼吸一同失去，虽然写得文情并茂，
但报道者记者阿波写这段真实历史对听海勇来说完全是狗屁，因为报道者记者阿波一开始说该剧对听海勇创作团队来说最主要的参考人物便是一度被战争法庭判决死刑，历经转折活着回来诉说一切的古晋战俘营监视员柯景星，结果倒是领事陷害他，然后领事夫人被强杀害。我想问报道者记者阿波，你在2024年8月15日这个日本投降纪念日刊出的报道，你提柯景星与赵世平母子不是大搞笑吗？既然你知道该剧朝完全反面的方式的描述，为何还能强调这是什么狗屁大变假掰？既然是历史，我们更可以讨论为何台湾公共电视听海勇非要强性侵杀害领事夫人才高兴，但事实却是领事卓还来的夫人赵世平念念不忘感恩当年救他的台籍战俘监视员。接下来还可以写很多，但我先简短提一下国际事件。近来引起争议的育碧电子游戏《刺客教条：暗影者》，描述黑奴迷住变成武士在日本战国时代的故事。这个设定系根据 Thomas Lockley 的著作。 Thomas Lockley 据悉同时写了日文版与英文版的迷住故事，日文版很谨慎，但英文版就指控买卖黑奴风气是日本领主流行的等内容。而且 Thomas Lockley 还在维基百科修改迷住相关条目，这个所谓的学术研究强调，尽管当时来日传教的耶稣会反对黑奴买卖是日本封建领主开始流行的， Thomas Lockley 不服学术规格，欠缺同侪审查，不以日文完整发表接受日本社会检验的小说式研究被育碧 Ubisoft 看上，尤其非裔黑人角色在电子游戏作为主角更是完美符合了 gay 的要求，一个白人教授可以在日本替白人贩卖黑奴历史洗白，做到了织田信长洗白迷住不可能达到的境界，白人 Ubisoft 当然就笑纳了。日本人对此不愿沉默，陆续批判后一向强调根据历史背景改编游戏完美给玩家沉浸式感受的育碧 Ubisoft 开始那套只是个虚构游戏的论调。而刺客教条暗影者最新预告影片竟然出现了大量的 bot 机器人在洗好评，称赞刺客教条暗影者在历史上的呈现，嘲讽那些批评的人不会变成历史学家等，并有着4900到5000之间的点赞数量。台湾公视跟育碧 Ubisoft 有同样的厚脸皮，真了不起。就像我提过228馆长杨振龙砍老师头的风传媒报道，被曝50年前砍断导师头228基金会执行长杨振龙吐露半世纪真实心声，该报道记者谢梦颖的许多报道都站在弱势乃至犯罪被害人那边，但唯独该报道没有谈到被砍头的老师江欣彤。整班同学看见老师被砍头的那么多目击者也不想访，记者谢梦颖只有写下杨振龙不愿多谈对老师有何不满，既然有这句杨振龙不愿多谈对老师有何不满，显然记者谢梦颖有问加害人的不满。奇怪了，记者谢梦颖怎么不去问其他同学呢？当年报道就说杨振龙在学校经常逃课，因旷课时数多，江老师曾劝告他如果继续逃课有被退学的可能，这有那么难查吗？当年报道提到周振龙走上讲台拿出斧头时被班长江树仓等人发觉大声呼叫，记者谢梦颖你根本只想让该报道变成砍头杀人魔鬼的一言堂吧，班长江树仓等人都是目击者为何不想查？转型正义可以查过去历史，砍头杀人魔的历史过去却必须掩盖吗？一个人犯罪后改名很常见，这个把老师砍头的周振龙连姓都改了，当然后来新工作场合没人问他了。记者谢梦颖你不会用你的膝盖想一下吗？还有当年被一大堆名流推荐的弯身回家，自称是日本人田中实家的作者陈轩如制造的纪录片引起大众关心，因为在台湾出生的日本人弯生对台湾的眷恋多么感人啊，但陈轩如的血缘真的跟弯生日本人没半点关系。写了这么多大家看得懂这些人为何先强调历史后来又说是改编或是剪裁呢？还看不懂这些人的用心吗？ Blackjack 2024年9月17日。